量来付出，安尼咱自然才袂过过啦吼。啊，如果嘛是听咱讲，伫这个当中无法度吼修正，啊，无就想着这个语言，所以讲是机器人伫遐调换。那遮就是咱社会才平常讲的吼，伫道理当中的踏慢、只踏上、最踏向后转。所以讲其实是咱们自己在课咱家己定的细节吼，啊，好好伫咱的云端，好好来尝试学习啦吼。啊，再有一个转变力比较侪在当中啦吼，但这是上介大啦，啊，加多这个年纪蛮短的吼，伊的名叫做乌萨斯坦的小女孩。因为大家意思就是讲，这个外国这个小女孩，因爸爸反正会一个爸咧互听，啊，这个小女生就看到了啊，伊就开始喊，伊感觉这会是动物，那为着咧满足咱人的有风，啊，所以这个动物啦，这个亲戚啦，这个鸡啊鸭来开始，伊感觉这是一项做无好的一个行为啦吼。啊，所以自己来讲，大概就看一下，吼，咱自己应该看嘛吼。这很像个老主席，伊讲伊咧食菜就好啦，伊食迄动物的话，伊莫会较侪鸡啊鸭鱼啦，互咱人来做，伊讲我救救，啊然后性命无去。那你看，其实规只好有些用这个产品，其实啊，咱不伫咧地上往进来就有痛，咱周围水料就是在先吼，这是上重的对吼。所以讲当然啦，水料方面包括咱拄啊诶，咱所讲的地甲无条件吼，这种是咱爱去来坚持的啦吼。啊，咱这个看到咱的。